来为您带来的是四川对阵广东的比赛。掌声有请。四川队在之前结束的四场比赛里面也是一胜三负，那么广东这边的话呢，成绩可以说是反过来，是三胜一负。他们在昨天面对可能小组赛里实力最强劲的联合队的时候输球了，其他的三场比赛都是获得了胜利。作为这一次八支球队里面比较有代表性的广东队，值得跟大家来提前介绍一下。广东队这支球队呢，它主要还是靠黄文威和曾兵强两个在这个亚洲杯，应该说是在亚运会啊，获得了三对三冠军的阵容里面的两名球员来带队，整体的实力非常的均衡。而且他们其实攻防上有很多的策略和技巧，整体的身高并不算高，但是每个人的话很明确自己在场上的作用。四川队这边的话，主体还是以四川队 CBA 的四川队为核心班底。郭志翰在休赛期刚刚拿到了和四川队续约的合同，左振年和孟天义，这也都是四川队的队员。广东队现在位列所有球队里面的第二位，目前是有三个积分。比赛正式开始，身穿白色球衣的四川队首先进攻。第一次进攻想要去抓篮下一个纵切的机会，这一边左振年有大打小的机会啊。刚才的纵切没有拿稳球，球权转换，红色球衣的广东队来发起本场比赛的第一次进攻，也是打了一个类似的纵切篮下的战术，这一次是打成了。好球，王昊天，速度很快。推人，这是一次防守犯规。好的，节奏非常好，很从容。面对防守，其实并没有有任何的慌乱。刘旭成命中了本场比赛第一个两分球。挡拆之后，广东队选择的是包夹。哦，漂亮！四川队还以颜色。双方现在三比三平，这场比赛看着好看了啊。曾兵强再给，又是远射，这一次没有球进。王昊天再突破，哇，这动作是真的潇洒。但是可惜这个内线防守过于密集。长篮板救回来，裁判鸣哨。三对三得到了机会就要立刻投啊。进攻站成了一条线，右侧肘区拿球等待队友的跑位，手递手没有挡住，防守的上步做得很漂亮，要注意进攻时间了，剩下一秒钟起，给出来，广东队转换的机会再次拿到，广东队再拿到两分，四川队怎么打？哦，这个球曾兵强是不动如山啊，整个人非常竖直的站起，但是很可惜最后防下来的时候呢，球没有拿稳，球权依然属于四川队。进攻时间不多了，收球投一个，广东队整体上进入到比赛节奏更快，而且他们的攻防衔接打得也更紧凑。接触挡拆，直接出手，漂亮！黄文威，这是2018年亚运会三对三的冠军成员。经验丰富的三对三的球队，打转换是非常重要的一项，就往往是对手打进了的话，也会在接下来三秒钟左右的时间把球传到两分线外，然后立刻完成反击。所以对于很多像是四川队啊，有很多球员打五对五的经验比较多的来讲，他们需要适应这样节奏的变化。好多时候这边球打进了，其实对方的进攻已经在这种孕育当中了。你看，又是想抓一个反击的机会。也是由于这样
高强度高频次的转换，所以使得很多在五对五里面这些巨无霸型的内线啊，有的时候场上打的有一点点狼狈，就这边进攻打进了的话，他的防守不一定扑得出去。内线再来转身，防守扛得不错，这次往外传球没有传稳，左震天拿到了球，王昊天给中路转移，漂亮，又是一个传切的配合，好球啊，这次打得非常的清晰。刘康能运一步撤步，调整一下节奏，出手球进。广东队今天外线的手感相当不错，开场之后手感持续的火热，目前的比分10-6，广东队领先4分。在吃了几次转换的亏之后，四川队也是有意的把很多防守的注意力集中在了进球之后的转换阶段。左震年还是强打这一个点，哦，这球防下来了。曾兵强预判非常准确，反击来了。突分，收球，运一步，起，哨响。对抗形成了犯规，目前广东队给到的防守强度很强。其实真说在打阵地战的成功率上，两支球队是差不太多的。那么广东队现在取得领先，我个人认为很重要的还是他们抓住了转换的机会。转换的时候防守注意力不集中，这个0.几秒的差别就使得他们能获得更多的出手空间。另外就是今天既然手感好，那外线出手就绝不犹豫，所以广东队的上分非常快。四川队这边对于广东来说很难防守的一点呢，就是左震年的内线强打了。左震年注册体重给到的是108公斤啊，这个是广东队任何一名球员单防比较吃力比较吃劲儿的一个点。郭振汉罚球命中，运出来手递手，45度掐得很死，挡拆之后换防，这一回和四川队防得不错。哇，这一下前面防得都非常好，最后的上篮毫厘之间又是一次成功的抢断。曾明强假传真托扛开对手，防守还是起到了效果，还是打王昊天和内线之间的挡拆配合，又是一次成功的抢断。广东队切球真的准，这个球顶住了对手的3分弧，三威胁假动作突破，防守球员预判到了突破的方向，但是横移还是慢了一点，这是一次防守犯规。好的，没急停了中国，这个球是打对方的大中锋，防守没有突上来，黄文威中投命中，攻防转换的时候犯规了。左震年横向的转移，借助掩护，掩护质量不错，想往篮下传的时候，这边刘旭成预判到了向内线的传球，抢断。好的，左手之后左手的上篮来自于刘康能。左震年外线的两分出手，弧线很平，篮板球收下，拿到二次进攻。郭志汉再往篮下给，不错呀，顶住了压力。其实这一次防守对于进攻的干扰还是做得很不错的。郭志汉摆脱的时候有手部的动作。14-8，比了时间还剩5分26秒，四川队暂停下场休息。广东队这支球队确实打起来观赏性很强啊，跑得快，注意力集中，而且非常的果断。哇，超远的两分，这也太难了，展现出了他自信的一面。刘旭成抢到了这个篮板球，哎呦，小心啊，这下出界，球权给到四川，我们的刘旭成在底线非常积极的救球。
嚯，刚才是自己失去重心的情况下，身子的重量让膝盖有一点过度的屈伸，但是应该问题不大，还是顺着膝盖向后弯的方向压了一下。跟队医表示问题不大。跑到了一起，刘汉能节奏的变化，慢三步。篮板球还是广东队在控制。黄文威拿回了篮板，外线点一步，有速度，内线好密集啊！这球应该是走步了。刚才这一回合在进攻的空间上控制的不理想，四个人都挤在了篮下的方寸之地。刘汉能调整了自己的脚步，这是昨天那一次非常成功的防守。手球上，好的，四川队内线的突破效果还是效率很高的。而这一次对抗收球转身，转身的出手形成了四川队的，裁判认为是最后上篮的时候郭志汉打手犯规，广东队上罚球线罚一个篮。又回到弧顶，手递手，又回到球场的弱侧。四川队现在其实挺需要外线的火力能够命中的。曾明强在昨天面对奥运联合队的时候，他的外线手感还不错。出了边线。三对三的转播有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看到裁判在画面当中啊，所以能听到哨响，但还需要更仔细的聆听到底是裁判吹罚的是怎样的犯规。它不像很多五对五的比赛，我们始终能至少看到一个裁判是在画面当中。这球发球之后直接断，直接的抢断，哦，怎么样？是有犯规的动作。裁判看看怎么来吹罚这一次犯规啊？这个犯规是拉拽到了肩膀。首先呢，是一次投篮犯规没有问题，但是裁判会不会有可能把这个犯规升级？没有，只不过是一次普通的投篮犯规。黄文威拿到了五分，很出色，更重要的是他有四次助攻。在三对三的比赛里面，一场比赛能够有两三个助攻其实就不算少了，因为比赛其实很强调个人的能力。今天有四次助攻，说明洞察场上的局势非常的出色。手递手打开外线出手，能不能进？哇，这个两分球太重要了，四川队急需这样的快速上分的方式。哎呦，好像地面上有点滑，拉人犯规。比赛现在慢慢能感觉到进入到白热化，双方注意力更加的集中，对抗也在升级。3:46的时间，本场比赛进入到第二个空档暂停。在我们运动员场上积极拼搏的同时，进入到第二个官方暂停，整体的局势对于广东队还是比较有利的。一方面比分领先，另外一方面呢，四川队已经是有六次犯规了。接下来四川队的每一次防守犯规都将直接送对手上罚球线罚两个球。广东队，谢谢各位。3:30非常的细心啊，一个
最近两天西安一直是在下雨，所以呢空气体感温度相对较凉，而且湿度也比较大，所以对于这样的场地就更需要注意防滑了。这球其实防得挺聪明，有一个车凳子，但是左镇年控制重心控制得很理想。曾明强，哇，这个球投起来太难了，防得相当不错。内线收缩，又是一次成功的抢断。哇，广东队切球切得太准了。对抗转身，左手换到了左手之后，再来换到右手，打板入框，又是一次成功的反击中的抢断。刘康能大踏步的上篮，球进，一分打进，并且形成了犯规。你看刚才这个球打进了，如果是前六次犯规的话呢，是一次一加一，就是投进了这一分算分，同时再加罚一球。但是由于现在已经是进入到了七八九次的犯规了，所以这一次的犯规啊，不仅刚才一分算，而且还要再罚两次。其实对于比赛打到这个阶段是挺要命的一件事儿。所以有的时候打到比赛的后期，假如一个两分打进，并且对方有犯规的话，可能直接送对手上罚球线，一回合拿四分。假如犯规要是超过十次的话，还包括一次球权，基本上就是致命的审判了。凭借着刚才的一加二，那现在广东队是拿到了20分，他们距离获胜只剩下一分了。战术打得很成功，广东队中距离出手不进，前场的篮板球再起，依然拿到了前场篮板球。哦，这一下运球出现了失误，连续的拿到球权，这是进攻12秒为例了。漂亮，两分球，再追两分。四川队现在重点还是在于如何防守啊，不能犯规，也不能让对方进球。小打大，利用自己速度的优势上下步，上篮不进，这个球大防小防成了，篮板球依然属于广东队，突入到篮下，哇，又是一次成功的封盖。四川队现在是越打到后面注意力越集中啊，四川队的反击收球起不进，回传球质量不高，但是拿到再次外线出手，哇，这一下没有投进，广东队拿到了球权，要不要稳一下节奏，收球拉开单打，转身重投还是不进，四川队有机会继续来破进比分呢，挤进来反手漂亮打进。哦，但是这边四川队队员在摆脱的时候好像打到了广东队队员的面部，看一下慢动作啊，哈，这一下是左手的手肘应该是打到了广东队队员的脸上，黄文威显得很痛苦，但是好像没有出血啊。这下在刚才的啊，出血了，能看到啊，右侧鼻孔还是流血了，这个需要到场边处理一下。我们场边的医务人员也是及时进场，哦，这下。这下是流鼻血了，来，我们掌声送给九号黄文威。刚才裁判鸣哨的时候认为这个球是黄文威防守的犯规，球场上不能见血，现在无论是场地上还是对于运动员都需要处理一下。如果裁判判罚没有更改的话，那么刚才就是四川队这个球打进并且广东队犯规，紧接着四川队还要在罚球线上再罚一次篮，这个球就是四川队反击的开始。在这之后广东队一直没有找到办法去拿下最后的一分，
郭志翰，发篮怎么样？这个发篮非常的关键啊。好的，罚进。广东队拿到球，曾明强运出来，手递手。低位，这边没有选择往内线传，直接出手，还是不进。四川队。比赛的时间其实对于两支球队还是有机会啊，一分半的时间可能发生任何事。只是四川现在基本没有什么容错空间啊，特别是他们在防守的时候。机会开始来到了四川队的手里，球权属于四川队，四川队继续进攻。摆脱，这一下摆脱没有成功的摆脱，球权发生了转换。刘康能篮下敲起哨响，球进，比赛结束。刘康能还是顶住了压力，依然利用自己最犀利的突破收下了最后一分。哇，这场比赛广东队赢得有惊无险，比赛最后的三分钟质量是太高了。各位观众，今天上午的比赛已全部结束，感谢。又是一场精彩的比赛。